王朗、吉娜、孙楠，应该说这都是好几年陪伴在我们身边的老朋友了啊。我有个提议，可不可以请三位用家乡话跟大家拜个年？那必须的，呼呼喳喳过大年，喝了气喘把家还。不计六兽盼春晚，闹闹哄哄年夜饭。鸡头白脸可劲儿造，欢欢喜喜过大年。好，祝大家兔年大吉。谢谢谢谢谢谢几位非常纯正杠杠纯正的祝福哈。其实今天啊，除了我们这几位老朋友之外，还有一位新面孔，就是咱们的实力唱将谭维维。没错。哎，维维，想不想也学几句东北话，感受一下咱们东北话的魔力？那当然了。哎，这样好不好，咱们就让咱们的东北媳妇儿吉凤芝来教你。可以。玉珠的，玉珠的，金身的，金身的，板正的，板正的，杠杠的，杠杠的。哎呀，教的好，学的更好。那我就用这几个词来祝愿大家日子过得玉珠的，好，奋斗的路上呢金身的，哎，身体板正的，新的一年杠杠的。好。